木造架子上满满的当季新鲜水果，爱好轻食的老饕一个接着一个上门，员工几乎没办法闲下来休息。健康饮食到底有什么帮助呢？然后让我们都能够获得很健康，然后减少我们社会的成本。民众对于健康观念的提升，当然也是店里生意大好的原因之一。他没有负担的，因为现在的人呢都是体那个都酸性体质，都是那吃鱼吃肉哈，所以就是来这里吃比较健康一点。我知道这个都是从水果里面特地榨取出来的，味道很棒，可以养生，可以把这里的体质把它调整好，非常棒的。想要没有负担的身体，就要从健康饮食做起，饮食健康，身体自然也就健康了。东台新闻张君婷，台东市报道。